好，现在看到了中国大陆在打贪腐啊，这个中国大陆反腐剑指大型的国企还紧盯一把手。中纪委现在大举进驻到30家中央管理国企啊，还有这个5家金融单位和这个国家体育总局要求要盯这些一把手跟领导班子啊。我们看到这个中纪委书记李希他日前到了湖北调研，拉开了国企反腐的序幕，强调要深入到很多这个国有企业，党风廉政建设。紧接着有多位的国企高层就落马了。那专家就讲到说，这次的国企在中国大陆的政治跟经济上的重要地位，将会成为此轮的反腐重点。那反腐组长这个杨正超他提到，这个金融是国民经济的血脉，也是国家重要的核心竞争力20届这个中央第1轮的巡视安排，对于部分的金融单位展开了回头看。也就是说，现在习近平已经定调了嘛，在20大的时候，他已经讲到说，这个反腐斗争得罪千百人，但是不负14亿人他指出，这过去10年以钉子的精神纠治4风打虎、拍蝇，还有这个猎狐多管齐下。从2020年以来每年立案的这个数量其实超过了50万件，那每年处分的人数也都超过50万人所以英国的媒体《金融时报》就讲说，其实从这个最近非常红的大陆的陆剧《狂飙》就可以看出中国大陆扫黑反腐的决心现在是刀刃向内，这是向党中央做出这个决策部署也讲述了其实现在中国大陆全面反腐的一个运动。那为什么我们特别提这一段呢？因为现在金融的问题很多，大家都知道，美国的银行甚至这个德国的银行都陆续在出现问题。那中国大陆对于自己的监管是更加的这个严格高要求，所以他们现在自己开始整顿反腐了。可是对比美元，他们现在的这个衰败，反倒是让人民币变成更多国家所信任的一个货币。我们来看看中国研发的一体化的火车售票系统就说会串联一带一路140多个国家，因为他们现在目前是以瑞士法郎作为一个国际支付货币来进行结算，就避开了美元。那这个一带一路的系统还甚至延伸到了东南亚很多的国家。那辽国它现在目前是第一个注册这个平台的国家，因为包含像是中辽铁路的兴建预计有超过200家的陆企会进驻到辽国摩丁市。那届时这个人民币的交易也会变成比当地的货币还要更加盛行。除此之外，我们再来看一下。巴西也宣布要重返这个南美洲国家联盟，还有阿根廷现在也申请加入。换句话说，这个去美元化的浪潮也使得这个人民币的结算迈开大步。大家就是感觉好像人民币更加值得相信所以中国大陆现在目前发债380亿人民币相较3月份发行规模的300亿，还持续在扩大当中。看到了像是金砖国家、中东东协这些国家最近都有这些去美元化的趋势，还持续在加快当中。所以美国的前财政部的发言人他讲了一段话，语重心长。他说这个敌人的确是抓到拜登的弱点从美国的能源到乌战让美国的敌人形成一个新的经济集团。那目前美元的市占比大概是5%8%，那如果低于5%就会是一个转折点，代表着什么呢？美国的霸权将要结束，那也差不远了大概只剩下8个百分点而已。货币战争的作者更是提到说，现在美元作为储备货币的最大敌人，不是别国，而是美国自己财政部就有很大的问题。因为你把这个美元你们自己作为武器化，那难怪人家要赶紧逃走避免像俄罗斯一样被制裁。所以美债现在要怪来怪去怪说这是谁造成问题，还怪到中国大陆来可是你美债，美国你自己应该先搞定自己的金融问题因为美债看起来可能快要爆雷了。你看世界银行长他讲说这个现在开始在向中方施压，说这个加息惹祸，你中国应该要来帮忙一下，你要来买哪有这种事情亏钱的东西还要叫人家硬要买。在美国的经济遭受重大的压力之下，他说美债眼看着就即将要崩盘的情况下，中国没有伸出援手，还怪别人呢。那所以现在中国大陆持续在卖美债，那买黄金所以市场人士看到了现在中国大陆增持黄金还有非常巨大的空间。那我们看这边
华尔街日报提到，这个美国第一共和银行表示现在要暂停支付优先股的这个季度现金股息。那分析指出呢，现在美国有不少的区域性的银行都有这样子类似的风险，跟这个第一共和啊、矽谷银行一样。这些银行业在这种危机之下，美国的信贷环境也遭遇到非常大的冲击就更加难贷款的你可能要更高的一些信用来做这样的一个基础。英国的学者说，其实呢，这代表这个美欧持续加息，就是导致欧洲银行业动荡非常重要的原因啊。所以感觉治标不治本，美国自己陷在这个恶性循环的漩涡当中。我们来请教一下亮哥。这个美元占全球外汇存底就是储备货币的占比在2016年是65%，那2022年变成58%，就你刚刚讲的58嘛，对不对？对。所以才6年从65降到58，降很多那坦白说了，我说今年注定是美国不快乐元年因为今年而已嘛。这个就是去美元化这个浪潮，我们倒不说一定是人民币，可是很多国家都说我要用本币，比如说东协就是这样嘛，东协就说我不要用美元，我要用本币那阿根廷跟巴西也是这样说，那当然巴西跟中国他会去用人民币啦，可是就是说他们自己之间的交易，他们也不要用美元，所以美元今年真的是遭遇了前所未有的这种世界性的。就是开始对你不信任了，对，那这个逻辑非常的多元这个我觉得人民币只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它币值稳定，那得到人家说，这个可以作为储备货币的成员，可是这不等于全部的故事了真正的比如说你美元暴力升息那你美元既然这个辜负了大家对你的信任，你给人家搞金融制裁嘛，那中东啦、东盟坦白说，有很多国家也会怀疑说，你美国哪天看我不顺眼，对啊，会不会对我的海外美元资产做制裁对不对？所以人家就要避险嘛，所以你就看到各种逻辑都出来了啦比如说中东一定是为了避险嘛，因为他手上光是沙特阿拉伯那个沙特阿拉伯王室手上的美元资产可能就超过2兆美元，那怎么办？当然要避险然后另外一个原因是美国自己的金融出了问题了，比如说你美债，你还能够卖吗？卖得动吗？那流动性出了问题，然后美元升息的循环也差不多快结束了然后你美债已经到了31点多兆，你这个国家的财政还能这样玩吗？所以我的意思说是有很多元的逻辑啦。事实上去年福斯那个主要的主播那个 Tucker Carlson， 那个时候他就跟拜登讲说你现在制裁俄罗斯你很爽，对不对？因为拜登到国情咨文演讲，他说，你看我一出手，卢布就跌了30%，对，你看我好棒棒。那个时候Tucker Carlson就警告拜登了，没错，说你不要以为你现在在爽你以后你就知道，那结果现在证明福斯那个主播Tucker Carlson是讲对了，你滥用美元的信用，把它当作武器去制裁俄罗斯，结果现在变成整个第三世界国家对于你美元政治化的可能性都存在疑虑嘛，所以才会造成今天这种局面嘛。好，我们来问一下赖老师怎么看？现在中国大陆自己率先开始在这边打贪，对于金融业出手，打贪反腐刚开始的时候欧美的媒体都说，哎呀，这是一个习近平对于整肃异己的权力斗争当初都是用这种有色眼光。台湾在过去研究大陆的这些学术单位也都用权力斗争的角度来去看中国大陆，其实这个方向都错了。因为你想想看，打贪腐打了10年，而且很明显的，它就是制度化了，而且法制化了。对，不管谁当这个中纪委，你看已经换了第3任了。从王岐山然后到现在的赵乐际到赵乐际到现在的这个都已经很明显的就打贪的这个力道是不会停止的。对，而且它深到了每一个领域，不管官多大或者不管官多小，全部都要打。打贪有什么好处？第一个呢，
当初啊，欧美的理论就是说，哎，你中国大陆你不能打贪腐，你打贪腐的话，你的整个行政效率会更坏啊，因为发展中的国家、落后的国家，它的行政效率都是要透过贪腐来的，也就是透过花钱，然后通关就很方便。他们是用这个逻辑来去鼓励这些发展中的国家永远不要打贪腐，让它继续腐败。这是当时欧美的这些政治理论，他们常常故意塑造出来的。他们故意这样做也就是让你永远就是贪腐下去。那中国那时候习近平刚上来的时候是不信邪，他才不信你这一套欧美的政治学的理论。我想我们当初在研究所这套理论读了很多，中国大陆觉得我告诉你没这回事。而今天确实反贪腐以后，让中国大陆行政效率更快、更好，然后人民的这种幸福感更大。为什么？因为公平正义嘛。你看到那些贪官污吏一个一个被抓，对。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它有一个很现实的一个作用，就是增加国家的财富。中国大陆的反贪腐跟我们台湾跟欧美的国家不太一样，它是把你的贪腐的、你的个人的非来源不明的财产全部都没收。对，所以你看一没收就是几十个亿、上百个亿啊，都是这样没收。然后这些就是政府的府库就越来越丰富。这个就有点像当初这个我们的民间最常讲的就是说。和珅倒嘉庆保，就是这个贪官污吏一保，这个嘉庆就一倒，嘉庆就没收他的所有的财产。其实中国大陆对贪腐就是没收他的非法的来源，也就是说你的职务上应该就有多少钱，多的全部都没收，所以您可以看到这个台湾应该要学，但是台湾永远学不来，欧美的国家要学，可他们永远学不来。还有，我觉得我对于他们的火车一体化实在是很有兴趣啊。各位，火车一体化这个你要发展到今天不容易耶，你要先有实力，也就是说你要先把这个“一带一路”做起来，对，然后大家都使用，然后越来越多以后，然后高铁尤其从货运到人运到客运那当从货运到客运的时候，而且它的经过的国家越来越多，例如说以后亚洲铁路，你看从中国一直到这个新加坡。中间要经过马来西亚，然后中间还有泰国等很多国家，越来越多的时候，那请问它的售票系统该怎么计算？假设我从昆明，我买一张火车票，高铁，我要坐到新加坡，那我的火车票我支出去的，那当然就是人民币直接刷嘛。可是问题就是中间各个不同的营业点，它都要作为分润要结算所以我觉得。当未来“一带一路”走到哪里，人民币就走到哪里，支付系统走到哪里，那这个部分里面都是一直发展起来的。我觉得在这个部分，在欧洲的系统是成熟的，可是中国开发起来了以后，那这个部分就是你欧美的国家进不了的系统了。好，谢老师。对，现在这个2021年全球的这个贸易总额是43.3兆，那中国大陆占13%多，一共6兆美元那中国大陆的入超是1兆，所以事实上中国大陆大概向外面买了2.5兆美元，卖出去3.5兆，所以呢，事实上的话，中国大陆向外面买的时候，他可以说这样我付人民币好不好？所以他的买的量这么大。现在这个用本币结算，事实上的话还是刚开始而已。可是问题就变成人家拿到你的人民币以后当然他可以回来。中国现在是世界工厂，可以跟中国买很多东西回去。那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说中国大陆现在基建狂魔，事实上世界各国尤其这些所谓的这些能源大国，这些矿业大国、农业大国，它需要都是基建。所以事实上，你用本币交易，事实上有去有回，事实上是可以免除被美元控制的。那而且它基本上它的这种上限可以到6兆美元，这是很大的一个金额那可是问题现在就是说，还有一些问题就变成就是说，我拿你这个钱以后呢，我没有投资工具，也就是说，所以中国大陆这个发债3800亿人民币。3800亿，也就是说，这个债我现在给你3%、4%的话，380亿人民币嘛，对，那就是说中国大陆必须要发债。像美国发债发了多少？你想想看，就是你的钱拿到你人民币以后，我这个钱在 park 的时候，它本身钱要滚钱你要有工具投资你现在投资不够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我钱放在那个地方投资的时候这个钱如果在中国大陆境内的话，有一个问题是什么？
你的流通性不够。你要知道，从大陆把钱带出来很困难的啊，送进去好像比较容易，带出来很快。那靠什么？靠香港，靠新加坡。你要境外人民币中心，然后你所有的这种衍生性金融产品啊，也就是我拿了大笔的人民币的时候，我要存，我要做投资的话，我有第一个流通性要够，也就是我的兑现很快。香港是完全开放，那可是另外一个就是说，你人民币价的这种衍生性金融产品不够啊。对不对？那你现在就要看什么？就要多一点这种衍生性金融产品，所以中国大陆才开始发债380亿。那这个速度，你看380亿人民币的债，跟这个潜力，事实上是有2.5兆中国大陆可以这样付出去2.5兆美金所以这个东西差额还很大。可是就是说，基本上中国大陆已经可以做到一点，就变成说，我现在付人民币给你，你愿意拿？你要知道一个货币，人家说。我还是觉得美金好用，那就难了。他要你美金，你怎么办？那现在就是说我拿来换你，或我用人民币。那人民币现在来讲的话，第一个它的汇率稳定，第二个中国大陆的政治稳定，第三个的话，现在这种延伸性信用投资产品也比较多。然后未来的话，如果香港新加坡作为境外的人民币的投资中心那事实上的话，这个人民币我觉得就会国际化就会取代美元的速度就很快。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这一次马克宏访问中国大陆，我们也看到说这个中法之间呢，现在合作关系是越来越密切哦。那特别来琢磨一下马克宏讲的这几句话。首先他讲说欧洲必须要顶住压力，不能做美国的小跟班哦。而且他还提到这是第一点嘛。第二点是说，这个欧洲要减少对于美国的依赖，避免陷入这个美中在台湾问题当中的对抗，甚至呢武器能源也要对于美国的依赖更减少。再来就是要减少对于美元的依赖，所以看起来好像是全面性的。他虽然没有选边站，但是你已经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法国几乎就是已经站在中国这一边了。他已经不想要再受到美国这样子的控制，特别是欧元其实我们都知道，以前欧元其实比美元来得高欧元对美元是现在目前是1.09，那过去最高是1.57可是现在感觉好像快要1:1这样的一个态势，是不是美国毁了欧元呢？那我们看到现在北京其实已经从这个过去美国口中讲的战狼外交，现在更多人在讲说，感觉像是魅力外交这样的形容我们看李显龙桑杰斯访中之后，马克宏、冯德莱恩也来访问中国大陆，同时之间呢，像这个波瑞尔还有鲁拉也即将要来访中，在这个4月11号这一周专家就讲说，近来北京展开的这个外交攻势原因就是因为北京不再对于美国有期待，也判定现在这个两国已经走到了结构对峙，因此北京才会全力来营造和平使者的形象。那当然，其实中国大陆也在去年就已经定调，就是大国外交这样的一个态势所以也实际在执行当中。我们看到这个马克宏风光访华，那中方呢为何冷落了冯德莱恩其实人家看。这个习近平跟马克宏他们在这个演奏的画面当中，马克宏还毕恭毕敬的这个姿态反复在媒体上面播出那这个琴还是大有来头古琴叫做九霄配环有1276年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唐代，曾属于苏轼价值4亿人民币人家讲说哇，真的是千年之音所以可以看得出来，中方对于法国对于马克宏的一个款待跟礼遇。那法国的政治家就解析就说现在这个临接待彻底的忽略那他讲的是这个冯德莱恩真的是让他气坏了，甚至让冯德莱恩回程的时候是搭乘普通的航班真的让他是个怒不可遏但他说这个是好极了，就应该这样对待他，这是法国政治家的讲法那还有前德国议员讲说，中国为马克宏准备了红地毯，但冯德莱恩却不得不走后门中国用大师级的做法向他表现出了
藐视哦。那冯德莱恩离开中国大陆之后，3天都没有发 Twitter， 可能受伤了，所以人家网络上面在讲说，对比马克宏的待遇哦，让他恐怕气得一鼻子灰。那我们对比一下哦，就是法国现在跟中方的多领域合作，包含了这个他们签了51点联合声明哦，有这个亚太法军跟中国南部战区的合作。人家讲说，哇，这个拜登脸色恐怕要更难看的。还不止如此哦，在这个嫦娥6号也出现在联合声明当中啊。2019年中法就已经签署这个月球探索计划的意向书，所以这一次又更深层的可能又有这个太空方面的这个合作计划。那再来我们要讲的就是这一回大家非常瞩目的，这个中国大陆未来的20年还需要9000架客机哦。这一次马克宏又带了这个满满的订单又要回去了。航空业对于法国来说的对外贸易其实是一把钥匙。那中方当然也不断的释出这样子的一个利多跟这个订单哦。还有法国的葡萄酒也是受到这个中国大陆的民众的喜爱，已经连续2年成为中国第1大的供应商。那法国的企业当然也是非常看好这个中方市场，所以这次也都有很多企业家跟着一起来哦。连这个欧莱雅的北亚总裁哦，他也是中国大陆的首席执行官，他就讲说，在2030年的时候，欧莱雅有望在这个中国大陆不同的城市触及达到1亿的新消费者。可是对比呢，美国很难脱钩中国，因为他们现在这个供应链一直在讲说要去中国化。可是呢，我们来看看，的确啦，你从数字上面来看，的确有下降一些，比起去年同期哦。但是呢，部分的企业却是非常看好中国大陆。我们之前看到说，库克特别去到大陆嘛，这个 Tesla 这个马斯克他现在也是去到这边了。那他讲说，接下来超级工厂还要落脚在上海哦。那我们看。它初期规划年产商用的储备电池1万台，而且储能规模要达到这个40这个单位，我不会念，这好难哦，40万瓦吗？还是40万什么的？然后再来我们看看这个廉价版的 Tesla， 现在也要跟这个宁德时代的高层会面哦，要计划来生产400万辆。那所以看起来这个十分看好大陆的市场。首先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这一次这个马克宏访中国大陆事实上是最高规格的国事访问而且会后以后签了一个51点的这个共同声明，里面没有几个废话，全部都是具体的合作项目那基本上他就是说，今年他们要延续3个高层对话，第一个就是说双方高层交往及战略对话，第二就是高级别经济财经对话，还有一个高级别人文交流机制对话，所以3个级别对话今年都要落实。我注意到它其中还有一个这个一个军事方面的交流让我特别觉得很意外，这是很明确的讲。他这个第4点他就讲，中法2国同意深化战略问题交流，特别是深化中国人民解放军南部战区与法国军队太平洋海区之间的对话，加强在国际和地区安全问题上的相互理解。这个是军事上面的合作对话，这个是而且放在第4点，我觉得这个交往的这个深度是让我挺意外，因为国与国之间其实外交关系只到一个层级，最深最密的关系是军事关系，军事外交事实上是最敏感，然后最能够显现国与国之间关系到底是好还是不好的一个指标。那这次居然一个在欧洲，一个在中国大陆，居然有军事合作的项目，让我觉得这一次双方展现的这个合作的欲望真的非常强烈。那其他50几点双边的产业如何交流，比如说这些所谓的文教、电影、文化、艺术、化妆品，然后到这个能源，到这个所谓的这个绿能，各方面全部都涵盖了。然后另外一方面，后面差不多有10几条到20条，都是双方在重大国际议题上，在相关国际组织里面的联手合作。可见中法之间对于国际议题共同关切，比如说全球暖化，譬如说生物多样性，譬如说这个国际金融的市场的改革这一方面双方都很具体，而且立场一致。所以我觉得这一份51点的共同声明已经象征了不是中国需要法国，法国需要中国的部分非常大。是那其他的部分中国现在就是口袋深嘛，160架波音这个空巴
就下单下去了。所以呢，我觉得法国作为唯一欧洲的独立自主的国家来讲的话，决定走自己路，大家已经很清楚了。看得波音都快崩溃了。赖老师，波音当然会崩溃，因为波音再这样赔下去的话不得了。对，订单都被拿走了。冯德莱恩会吃这个牌头，想当然尔，因为他代表的是美国人的立场、美国人的利益，而不是欧洲人的利益。所以对马克龙来讲，马克龙也对冯德莱恩很不以为然。对，因为你这样的一个欧委会的主席。你本身到中国大陆来，你不是在思考的是欧洲人的利益，你思考的却是美国人的利益，只因为你对北约的秘书长有兴趣，那这样的话，我觉得对于马克龙来说，他对于冯德莱恩的表现也不是很同意啊，因为你想想看，你来到中国大陆主要是要跟中国大陆你要改善关系，那么寻找合作的机会，而不是要来这边吵架的。但是冯德莱恩很明显的是要来这边吵架的，所以当天。习近平跟他会谈的时候，其实就全部给他打回去了啊。不管是有关于台湾的问题也好，其他的问题也好，全部都给他打回去了。那对于冯德莱恩来说的话，你来这边就要来找麻烦的，那不速之客嘛，那就请回吧。我觉得跟法国的关系还有可能会再升温哦，因为目前我们所看到的讯息是马克宏。他愿意参加"一带一路"的峰会，"一带一路"峰会在今年会召开。我们在关注的是"一带一路"的峰会中，普丁会不会来？如果来的话，那这意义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已经确定了，就是金砖5国的会议，普丁会来。因为习近平跟普丁已经见了面了，而南非的总统也很清楚的知道中国大陆绝对会支持的，所以邀请了金砖5国的会议中，普丁来参加。这是普丁在这1年以来第一次能够在国际的会议中参加了。那如果在"一带一路"又跟马克宏也能够在于大家在一起开会，这个对美国来说的话，没有美国的会议，普丁都可以出席，那跟欧洲的国家也都可以见面，那意义是不一样的。是，明年习近平应该是会到法国去访问，因为马克宏已经当面邀请，对，发出邀请了，习近平应该会去，主要是因为中法60年的纪念在庆祝会在巴黎或法国召开。那在这个情形下的话，习近平去有中法的更多的文化活动的项目，我觉得这有可能。还有奥运。对，所以中法的关系在往上拉，那么透过法国的关系再拉上跟中欧的关系，这样的话就把美国原本拉欧洲要孤立中国的这个战略就破掉了。好，亮哥，现在法国决定不再做美国的小跟班了，他是不是等于已经明确表态出来？不了，法国本来就不是美国的跟班啦，他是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但他自己做的像。我跟你讲戴高乐，所以今天这个标题可以下叫做那个法国的戴高乐时刻再度出现。我跟你讲，戴高乐在1967年就把美军全部赶出法国，退出北约的军事一体化，然后1964年是西方国家第一个跟中国建交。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文化大学副教授郭正亮，大家平安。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我们立刻来看一下这个中国大陆的环台军演进行到了第3天，那今天也是最后一天所以他开始进行了实弹的演习那实骚对实骚，我们看到媒体这样子讲，就说台湾跟这个中国大陆好像在这个台海这边感觉好像有一点这个兵凶战危那种紧张的氛围那外媒就讲说，两岸的军舰在台海中线对峙当中那互相呢监控，也抢着话语权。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画面解放军也曝光了，就是看到我们的这个宜阳舰的一个画面。那我们的国防部也释放出来，我们的军舰在海上对峙这个解放军军舰的相关的画面那宜阳舰它是说监控着徐州舰，那我们的无人机也监控着苏州舰甚至连熊2飞弹都在待命当中
所以这一次大家讲说这个红色沙滩啊，其实是我们模拟解放军如果登陆的话，从5月开始扩大，解放军可能对台这个2栖登陆，大概7到8处就有可能会在沙滩实施这个登陆，甚至是这个战备攻防的相关的检验。人家讲说这个解放军感觉上面好像步步进逼那最近一次统计，在最近的6个小时，大概有58架次就是有飞到我们这个超越台海中线，这样也是创了纪录啊。那昨天呢是单日70架次，甚至中国大陆也释放出来一个最新的军演的影片就说它是用这个动画的方式来看看这个命中台湾的这个南部跟北部央视就曝光了这样的画面，我们来看一下这相关画面。好，这个是这个央视所释放出来的相关的画面，是用动画的方式就是去年的围台军演，其实的确是东风飞弹直接从我们的上空飞过去，但这一次是用一个动画的方式那最后的画面更是呈现出来，这个飞弹命中了北部跟南部威吓的意味很重。可是我们看看其他在台湾的一些绿媒下的标题是这个样子说小粉红高潮了，才曝光这样子的这两岸军舰对峙画面，仅差9公里又再释放10秒钟的动画，就是说你在自嗨这个是镜电视镜周刊那再来还有这个3立讲到说中国大陆的军演模拟要打台北高雄那网友笑了说动画随你打了，你要打哪里都可以啦。所以就是看到绿媒又在嘴巴上面嗨他嘴巴上胜利随你打啦没关系。可是呢其实这样子是更不利于两岸的一个交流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解放军的环台军演，昨天第2天的画面呢，其实有火箭军夜间在机动转场实施第2轮的打击他们在完成了行动之后，夜间机动转场然后东部战区还秀出来这个台岛上空的声音的影片那我们也来看看这个相关的画面。我已抵达台岛北部附近空域，飞机工作正常，导弹状态良好。开始起步空雷达，对目标进行锁定。发现敌情，是模拟总部空地，继续回弹。锁定，导弹准备好，发射。好，所以另外呢，解放军还有在这个马祖莒光岛的南方实弹射击在今天早上7点到晚上8点，在平潭、长江这个澳水域实行这个实弹的射击，然后禁止船舶驶入这些海域那其实呢，陆媒有讲说，这个基建射压打破了这个海峡中线，这次显示出来很多新的意味包含了这个台岛的关键目标作为打击对象是前所未有的，而且模拟围歼这个国军海上的潜艇解放军对台实战准备进舰区深入，而且去年8月火力围岛发展到现在是兵力围岛也就是说这个火力模拟上岛呢，不仅是在兵力行动上空已经打破了海峡中线也实现了这个舰机常态对于台湾这个抵近射压所以看起来这好像感觉起来有些人觉得说这次也没什么，其实他在这个军事上面的意思代表着他已经是更进一步了。那我们来看看这个解放军的公众号还提到了6个任何，强调绝对不允许任何人、任何组织、任何政党、任何时候、任何形式、任何一块中国的领土从中国分裂出去那就是跟台独在喊话，说以美谋独，注定要地动山摇。那面对到这个中国大陆的战略美国也同样在放话他讲说我们先看一下大陆的学者讲到说，这个解放军这个是围台的新模式，围航不是这个围包围的围台新模式解放军将环台这个岛战这个岛战备巡警巡战备警巡念不好，不好意思战备警巡和联合利剑这个演习，两者联合起来，那这个模式呢，恐怕会成为今后围困台湾的一个新的模式。而且呢，有消息人士在讲说中方一直在模拟这个外国军事的目标，也就是说，他可能把台湾围起来之后，同时还要抵抗是不是有这个来自美国或者是日本其他国家的一些
这个军事目标的介入哦。路透社就讲说，中方一直在模拟这相关的一个动作，非常具有挑衅的意味。那美国的众议员呢也提到说，台湾的防御能力呀，暂时还不足以对抗中国大陆。谁说的？麦考尔说的呀。另外还有这个美国的前国防官员哦，他也提到说，这个放弃保台啊，大陆就会满足吗？他说没有哦，中国大陆的武力扩张还不限于台湾而已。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一个围台，我们不能掉以轻心。我们来先问一下亮哥，这个真的懂门道的啊，比如说等一下我们赖老师他军事专家了啊。事实上，我们国防部这次看3天的军演是慎重面对了。实际上，它是接近实战状态，多兵种、多层次啊，那几乎就是想定实际的状况，各种都出来了啦，包括火箭炮啦、空军啊、海军啊，那都出动嘛。那当然他不可能在台湾实战嘛，这不是废话吗？所以那个是什么发言呐？可是他所设定的，包括距离啊、目标的想定啊，还有军种的联训，那这个目标是3制嘛，制空、制海跟制雷达。我觉得这些都非常清楚，我相信我们的军方都看在眼里了。对啊，这个每次类似的大型的军演，比如说去年8月裴洛西那个围台演习，我们的政府也是想要轻描淡写啊。那结果人家日本公布了飞弹射过台湾上空啊，那才不得不承认，对不对啊？那这次也是一样，可是这2次不太一样啊。上次是因为它是围台军演，那因为在这个东亚地区是第一次嘛，所以很多国家都受到震动啊，因为它的规格之大啊，所以而且它又有针对来自日本方向跟关岛方向的外力介入。所以上次就引起了国际极大的报道嘛，那我们也想把它压低嘛，结果后来不是被人家讽刺嘛，说不要抬头看，对，千万别抬头，不要看导弹之类的，结果明明就有导弹，你还不承认啊？那这一次是实战的状态，军事专家都认为是，如果台海发生冲突，就会很接近这样的一个形态啊，所以我们的军方是很认真在看。然后你那个1450还在那边讲风凉话啊，这个就是有点在欺骗自己了。那我还看到我们那个国军还做了一个黑熊打败维尼的那个臂章，是，以为你这样就赢了啊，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就看出台湾是不是有足够用严肃认真的心情在看这件事了。因为我们也看到总统府就公布了那张战情室的照片嘛，那就有人说，为什么那个将领都没有在现场，对不对啊？当然蔡明彦他是懂军事啦，可是我的意思说，通常如果是战情室比较认真严肃的态度，那现场那个大概军方的领导人应该都会在现场。这个就跟那个希拉蕊嘛，不是去袭击那个宾拉登那一次，对，那个是希拉蕊那个照片很有名的一次嘛，对不对？那美国的军方也都是在现场啊。那后来总统府出来说明嘛，说我们有网络连线呐。是啊。那如果发生战争，网络连线被切断怎么办呢？而且我们才4G 网络。不，所以我就说这个就是你的严肃程度，要不要让国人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事啦？那我觉得这一次。如果是这个还好，只是网友在讲了，那就无所谓了啦，或者是绿媒在讲了。是，我觉得懂军事的人都会知道这一次是不同寻常。他是用接近实战的方式在进行演习。那未来如果台海真的发生冲突，就是比照办理。所以这个才值得关注嘛。所以我是觉得。他的演习一定是有他的原因呐，那不然他干嘛自己玩一玩就好啊？对不对？那我觉得国际上的军方，各国的军方也都看懂这些逻辑了。好，我们来问一下赖教授你怎么看这些绿媒甚至在那边讲说，没关系啦，随你打啦，要这样子的方式来回应，应该是要严肃看待的这一次的围台军演呢？这次围台军演分2部分，第一部分就是降低民众的恐惧感。您看这次没有画出那个明确的演习区，
然后也没有在演习区里面进行例如说穿越台湾岛屿的这个导弹的实弹射击所以台湾的民众的一般的恐惧感，事实上很明确的是下降了。这个就是大陆他们所要达到的政治的效果，也就是说，并不是要去威胁，让台湾的民众感觉到恐惧，而目的是在哪里？让内行的、懂军事的，不管是美国的军人、日本的军人，或是台湾的真正在军队里面主管军事的这些，或者是他们会把讯息提供给台独的那些人。那让他们感觉到恐惧，感觉到压力所以他的整个演练的一个方式，您会看得很清楚。目前来讲，这个阶段演练的就是如何掌控有制空制海权。那掌控制空制海权的方式，就是联合作战的方式是搭配的火箭军。火箭军你会留意到，他这一次展示的出来有东风21，东风21也就是刚好美国的尼米兹号航母。在冲绳岛的东方那么靠近这个演习区的时候，那它基本上就提供给解放军做一个模拟靶子在打，所以解放军的整个雷达的照射中例如说它在它的这个观看里面，它就会以美国的航母作为一个东风21，或者是在靠近一点的时候就是东风16，因为东风16的弹头就是1500到1600公斤左右，而它基本上的速度太快。中程的弹道导弹很难拦截的情形下，所以它搭配的2个火箭军的一个就是东风21跟东风16做区域拒止的这个作战能力，还有就是由于它东风21或者16它是更往内陆靠，所以它是相对来讲是更安全。那相对来讲更安全，所以它也是打这个台湾的船只的这是一个部分。另外你也留意到了，它有一个叫做远香火。也就是远程的箱型的火箭炮，这个远香火就有点像美国的海马斯，而国际间都公认中国大陆的长程的火箭炮比美国跟俄国的这个火箭弹就是海马斯还要先进，而且它的功能更强。我举一个数字，可以让我们的观众朋友能够理解，大陆的箱型的火箭炮就是我们讲的远香火它有现有的不含它的工厂还可以生产的，现有的就有17000具，而台湾买哈马斯，您猜买多少？29具。这么悬殊一个是17000具，那您给一个战区来讲的话，如果要对台海的东部战区，那少说4-5千具，那是志不在话下。所以大陆在有关于这个长程的火箭炮这个部分里面，火箭炮的距离它可以打300公里，它也可以打到600公里，所以等于是中央山脉以西所有的，因为它是用北斗卫星制导，还有用无人机制导，所以它很精准，而且呢，它的一个载具过去例如说海马斯只能够同一那个单一口径，可是大陆的这个载具是可以不同口径。也就是说，它的一辆载车里面可以有300、400、500的这种不同载具的不同的规格的尺寸的火箭炮装在里面。它可以对于水上的船只，还有对于岸上的，或者对于军事设施，或者是对机场跑道，或者是对于坦克或者是对于船舰，它可以进行打击。我觉得一般来说的话，我们再注意看它的这个火箭军的搭配联合作战的时候，我们就很清楚的感受到它对于水面的战舰，台湾的，包括我们的飞弹快艇我们的沱江舰你即使躲在渔船内布阵的话，那它可以用北斗，可以用无人机去定位，一样可以打得到。你在岸边的时候，您看看蔡英文不是很喜欢拍给我们记者看，把岸边里面排一堆坦克吗？它火箭炮就可以对这些坦克来进行打击，而它很便宜。重点是它很便宜，数量很多，而中国大陆的量产能力很够，所以它可以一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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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这样打。它打完以后，马上要变换阵地位置，然后再进行第2波的打击。其实台军应该要做的是去计算，就是说它的第1波打完了以后，转移到新的阵地，那么在进行攻击的时候，它所需要的时间，因为我们就可以测出它的作战的这个能量有多少。
我觉得台湾在这个部分里面当然要严肃面对，因为他这一次演习里面没有划出演习区，所以他是以台湾的整岛作为一个演习攻击的目标。您看到他的轰6K 说，我已经进入战斗位置，已经在台湾的北部。其实轰6K 它不见得要飞到台湾的上空就可以对台湾的军事基地、机场进行攻击，它可以在台湾的台湾海峡或者在一个好的作战位置中，它就可以发行这种远距的这种导弹。所以我觉得在这一次针对性很强，而且呢，这一次故意释放出一个信息，也就是说，对于政治目标，例如说总统府啦、民进党的总部啦、台独的聚集的地方啦，然后甚至台独的一些重要人士的居住所，它都可以进行精准的打击。其实放出来的讯号很明确了啊。其实这次围台军演，我们感觉到说，好像美方的态度好像也比较是中性在处理这件事情我们还观察到一件事情，就是其实上一回围台军演之后，美方是特别找了当时的这个驻美大使秦刚，就说过来召见一下。可是这一次这个驻美大使还在悬缺当中所以美方想要召见谁，恐怕也没有人可以给你召见那当然也显现出来这个美中关系也因着这个台海是这个越加紧张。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中国大陆这次因为正好蔡英文给大陆一个借口师出有名，那就可以把他的作战计划、攻台计划某一份拿出来做一个实战演练。所以这个是完全是既有的一个做攻台计划，他真正拿出来实战演练那他的3个目标：制空、制海、制电信，这就是现代化战争了。这也不是20大战什么还要登滩头没有这一套了。大陆解放军曾经放过他说没有取得完全的制空制海权以前大陆的海军陆战队地面部队是不会出动的。所以他一定要完全掌握制空制海然后他才会出动地面部队，然后快速把它运过来，所以这个时间都很快。那所以大陆第一个他攻击台湾的这个部分第一个我觉得几个目标，第一个就是雷达战，雷达战是你的眼睛，他把你眼睛打瞎。第二个就是飞弹基地，所有的我们防空的这些导弹基地也是它的第一波打击目标。第3个就是军用机场，军用机场，因为它让你飞机起飞不了。第4个是军港，所以大概这个4大目标是第一波火箭军要打的。那火箭军事实上的话，基本上它的这个型号非常的多，所以你看这次他们这个发布那个影片对，基本上有沿海的，有内陆的。所以呢，基本上都可以精准打击，那就是说误差不会多，因为大陆现在连这个最便宜的就是火箭弹，也就是刚刚这个赖老师讲的这个火箭弹它很便宜的，一点都不贵。那这个火箭弹的话，它一出来的话，它可以打到最远400到500公里，那它也可以精准制导，它用这个北斗也精准制导，所以这一波基本上就是针对我们台湾这几个目标，它要很快就要把你整个摧毁掉。那这个是火箭军第一波，第二波呢是什么呢？就是空军了。空军的话，这种重型的轰炸机重型的战斗机基本上它都有很多空对地的导弹，那个要等于说第二波扫荡。那还有一种大陆有一种钻地弹，专门是怎么样炸这个机场跑道的，那飞到你上空以后，全垂直往下降，把你的这个机场的跑道炸得支离破碎，不是炸一个洞是炸上百个洞，所以你很难短期内修复。然后另外就是炸你的军港，在军港的话附近的话，那也是把你的这个军港的出海口把你破坏掉，让你的军港你的军舰无法出来。所以这个就是制空制海大概这个战略目标。那大陆是出动陆海空，然后呢火箭军，其实第一波一定是火箭军，就是我刚刚讲那几个目标。第二波一定是空军，空军的话有人机无人机，基本上就把第一波没有扫荡清楚的继续扫荡。然后第3波就是海上就把你整个台湾海峡制海权全部拿走以后，大批的这个登陆部队就会随着滚装货轮上面一个船就1万人就过来了。所以这就是他们的基本上一个作战计划。这次正好那么实战演练，谁叫蔡英文要去这个美国去过境，那正好给中国大陆一个师出有名。
对，其实我看到央视的这个军事的频道，他们还有释放出来这个运20哦，都已经在演练了，就是他们怎么样这样降落下来的相关的画面哦。所以不光是我们台湾媒体看到的这些，可能这个事情并不像绿营宣传的那么简单啊，应该要严肃以对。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